你的信息被 Zoom 卖了吗？Zoom 这个软件大家应该不陌生，从面试 interview 到线上 meeting， 大大小小的公司都在用。这个发展了9年，成为美国领先的语音视频会议软件，创始人是一位美国华裔，叫袁征。1970年生于山东，97年登陆美国，11年便在硅谷创建了 Zoom。Zoom 走过了8年的艰苦发展期，于2019年6月在美国纳斯达克交易所上市。并且就在疫情当下，几乎所有行业走低的时候， Zoom 因为众多公司 Work from Home 的政策，用户数量迎来了史无前例的高光时刻。目前 Zoom 的日活用户就达到了2亿。根据 Apptopia 的数据， Zoom 的3月份活跃用户较去年同期增长了151%，并且其股票单月涨幅已高达50%。自今年1月底以来， Zoom 的股价从76美元左右飙升到了3月30日收盘的151美元。即便中间经历了3次美股熔断，这位美股市场的明星仍然在2个月时间里市值翻了1倍，可谓是实现了疫情当下的逆生长。而就在昨天，一个叫迈克尔·德瑞的 Zoom 股东于旧金山联邦法院对 Zoom 提起了集体诉讼，指控该公司及其高级管理人员隐瞒有关该应用程序软件加密缺陷的真相，包括其所谓的易受黑客攻击的漏洞，以及未经授权将个人信息泄露给第三方的情况。而这第三方其中就包括曾经也因泄密用户而备受唾弃的 Facebook。 其实早在3月份， Motherboard 的网站发现 Zoom iOS 应用正在通过使用 Facebook 登录功能将数据发送到 Facebook， 发送的数据包括手机型号、打开程序的时间、所在时区和城市、使用的电信运营商，甚至还包括了可用于广告定位的标识符。 Zoom 公司称，使用 Facebook SDK 实现的 Facebook 登录功能主要是为了给用户提供访问平台的便利方法，但是在调查中发现，即使你不是 Facebook 用户也会被收集信息。 Zoom 首席执行官袁征对于这一失误表示歉意，上周在博客中承认该公司对隐私和安全性的保护达不到预期。网络安全研究人员警告说，黑客可以利用该软件中的漏洞来窃听会议，或者获得指挥官机器上的文件访问许可。弱加密技术引起了 Zoom bobbing 现象的出现，未被邀请的视频会议者也可以获得视频入口加入会议，以骚扰其他参与者或窃取会议信息，会议记录也显示在公共 Internet 服务器上。此调查信息一出，美国国家航空航天局 NASA、 美国太空技术探索公司 SpaceX 和特斯拉纷纷宣布禁止内部员工使用 Zoom。 Citizen Lab 上周在一份报告中说， Zoom 还通过中国的服务器路由数据，并且在中国使用开发人员，任何通过中国传递的官方数据都会对台湾构成重大风险。就在昨天，台湾政府已经宣布禁止使用 Zoom，成为对 Zoom 下禁止令的第一个政府。而4月2日， Zoom 创始人兼 CEO 袁征宣布，在接下来的90天内将停止 Zoom 的功能更新，转向安全维护和 bug 修复。据悉， Zoom 会投入资源去识别、定位和解决问题，甚至会邀请第三方参与对软件进行全面审查。在过去互联网高速发展的20年，我们每个人的世界都被互联网放大了无数倍。我们尽情在互联网上探索世界时，我们的运动痕迹也被大数据时代记录了下来。这会对我们每个人有什么样的影响呢？对于个人来说，其中之一就是大数据会根据你的浏览记录进行信息产品的定向推送。比如你之前搜索过，或者是跟朋友语音聊天想买一件商品，聪明的大数据就会立马在你浏览的网页上定向推送该商品的广告和购买链接。而我们则会被有意引导购买很多我们其实并不需要的东西，极大地增加了我们的购买力。而用户在平台产生的一些不想为人知的购买行为或浏览行为，一旦信息被暴露，则会引发类似韩国 N 号房的悲剧。在信息化的时代，我们每个人以为自己在通过一个个屏幕偷窥这个世界，其实这个世界也在通过一个个屏幕暗中偷窥着你。